今天来福回村和别的狗狗打架，腿受伤了，走起路来一瘸一拐的。大王看到以来后福就非疼，常不你开整什么心，噻？一直对着我哇哇大叫。哎，就疼，俺们腰抓。俺们呢？大王好像听懂了，又好像没听懂。刷刷刷啊！俺们要来福啊！刷刷刷，麻木的麻木。啊，福福啊，疼啊疼啊！我疼，完蛋完蛋！不怕，俺不怕不怕，你嘘嘘。俺妈妈也不说，刷刷刷刷刷，不怕，一下就不疼了，来福一下也不疼，不怕。今儿就不是你不复课，你不复课，我大伙就咬来福。啊，等我扛个大耳光啊！他好像听懂了，有点愧疚。然后一整晚守在来福身边。